大赛飞轮海的成员当中，我们要往哪边走啊？你赶在我后面，所以呢，这个时候就大家特别粉饰啦，赶在我后面。8位的 PK 优胜者加上飞轮海的4位，一共12位成员在场上抢10张位置。So everybody, are you ready？ 来讲话，音乐。等一下，我不要在吴尊后面，太恐怖了。吓他，吓走了。可以换方向，等一下换边，怎么样？所以来第一轮，你又出局了。我来裁判。汪大东的速力是不是？谢谢啦。我也不好意思赢太多次了。那汪大东呢，一起来主持好不好？来这边主持，对。我们现在往这边，我们换这边哦，换这样转哦。换个方向。害他的，你知道吗？是吴尊害他的。哦，好，吴尊你也要走哦。是哦。要走哦。好。耍赖。所以呢，来大东帮我们 cue 一下音乐喽。OK， 很紧张的 music。那真的没办法，这个胜败只在一瞬间。那我们2位的，我让你，因为刚才我害你要哭，我让你。吴尊人好好哦。吴尊欢迎加入主持行列。对啊，好啦。好 ，OK， 所以刚刚又撤了2位，再撤2位，再撤2张。所以呢，目前这个刚才的这个吴尊呢，紧张，刺激。可以换电池。所以呢，场上还有2位成员。换这边。好，不行就算了。按逆时钟方向。现在飞轮海剩下 Kelvin 跟亚伦。哎呦，好紧张，好激烈啊！8个人抢6张位置。好，那我让这个吴尊来决定下一位，好啦。逆时钟方向。好，往前走。要走哦。刚撞开，瘦归瘦啊，那还我刚把也有人撞开没关系啦，谢谢。所以刚刚有亲眼目睹到的一幕。阿布，你刚好被我撞开吧？我被撞开，不知道是谁。你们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兵不厌诈，这是战争。所以刚刚我说过，我要一个打10个。吴尊说：“我要一个吃10个。”所以阿布，你刚刚瞬间跟挑文弹开的感觉是什么？他不只是练了腹肌，还练腰力。所以瞬间就把你弹走。OK。爆发力很大。太厉害了，所以呢，最后飞轮海剩下1。好，那我们现在顺时钟哦。顺时钟。所以现在是1、2、3、4、5、6个人抢4个位置。4个。好，6抢4，我们请。cue 一下音乐吧。预备，音乐下。加油！忘记了。哇！各位观众，是谁先谁后？哎呦，挑粉真的好。没事好。好啦，谢谢啦。等一下，我想知道，你先抢完之后再安慰别人，对。太厉害了，谢谢我们2位落败的粉丝，谢谢握个手，谢谢支持。有什么奖品？我干嘛玩的那么卖力啊？再来4选2你好厉害哦！诀窍是什么啊？诀窍就是要用屁股为重心走路。好巧！超帅！是吧？阿狗屁股太大，所以不要玩了。好，不要玩。经过这一轮的比赛之后，发现挑文下非常的稳，学吴尊，重心很低呀。好，那当然呢，我们4位3选2，对不对？3选2，最后的 PK 大决赛。哇，好紧张。那最后这一轮就让Kelvin
来 Q 一下音乐。 Q 一下哦。大哥说的话要听哦，因为大哥是对的。啊，1、2、3 ，music。走。要走，要走，要走哦！顺着走，顺着走，顺着走，不可以这样，顺着走。顺着走，顺着走，顺着走。好强哦。OK 啦，最后2。腰有扭到吗？腰有没有扭到？腰没有。还好了，那你跟4个人握个手好不好？来，大东，谢谢 Kelvin。会不会等下大家都要去看中医啊？我可以找我，可以找上班找我。那从最后的2位的粉丝一样要来颁发我们的一个签名的单曲，那请大家一个一个来。